到了我台北的家。为什么我这样夜呢？这样高兴？因为呢，我们刚刚才拿到一个我今年的最新专辑，热腾腾很烧，这样有没有？这个专辑我到目前为止我还没有看过它印出来实体的样子，我自己也很期待，因为我们在设计都是用电脑啊来沟通的，它印出来的样子到底是什么鬼呢？我还不知道。今天呢，我们就来拍一个开箱。讲到开箱呢，首先我们必须要打开这个 plastic 哦。通常没有刀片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就用手这样拉，有没有？要拉给它有位置，我才可以咬，你知道吗？ OK， 有了。终于被我扒开了，这个就是 Asian Polymath， Polymath 的意思就是通才的意思，这张专辑呢就叫做亚洲通才专辑。这个是我们特地设计到很旧的感觉，好像一本很经典的书的感觉。为什么要设计的那么经典呢？因为这张专辑的精神跟它的 tagline 呢就叫做 Honoring the Great， 向经典致敬。我的整个样子呢被弄成石膏像，因为石膏像是那种古典的感觉，然后可是配合一个相当鸡巴的一个表情。那首先呢，我必须要感谢这个画家 KC 跟我一起来合作做这个专辑，因为里面有大量的图画，而封面这里呢就已经有我的脸了，所以非常的珍贵也非常的用心的一张专辑。大家看到哦，很古典的这些边框有没有？你们乍看之下好像很古典，可是仔细看你们会看到什么？哎，买回去你就看得很清楚了。这些东西非常的有巧思，非常的下流，非常的无耻的一种设计，让那些官员在不被发现的情况下呢偷偷把它印出来。 OK， 我们看完了封面呢，我们来看后面了。后面这里呢有很多歌曲的名字，还有我的另外一个雕像。看到这个雕像呢也是有一点蹊跷的感觉，你看它的这个衣服，哎，你有看到什么东西吗？看不到不要紧，买回去你就看到到底发生什么事情了。所以在这个专辑呢就是很多你没有注意的话你就发现不到的事情，所以你要很仔细看。这个专辑呢一共有12首歌，12种不同的经典致敬。那这种经典呢它包括人，比如说歌手啊演员啊，包括一个产业或者一些现象或者曾经一个年代都有。那里面到底是长什么样子呢？我们一起来看看。第一页就是我们的黄秋生大哥 China Reggaeton 中国痛，你看黄秋生大哥的肖像，看到吗？多么有才华的一个画家，把他画成那么可爱。然后下面有写向港产电影和影帝黄秋生致敬，然后这里是这首歌的歌词，没有听过的朋友可以上网听或者买专辑来听比较好听。然后下面呢都是我们的这个音乐的工作人员的名单，这里也是有非常古典的 logo 在这里，有点像大象啊，也有一点像蛇，非常有巧思的一个设计。我们的海阔天空四个人 Beyond 向香港传奇摇滚乐队 Beyond 致敬，可是这首歌呢在中国大陆是被禁的，在那个数位音乐呢是不能上架的，也是很遗憾。下一页，叮叮，看到吗？ Poker card， 这个一看就知道是我们的歌神张学友，非常可爱，有没有？然后这里 N 是 Namewee， J 是 Jackie Chan， 翻过来就变成我了，多么英俊，然后拿出一个刷马桶的。然后这里呢是向歌神张学友致敬 God of Songs， OK， Jackie Chan创世纪，看到吗？讲到创世纪呢一定是某个领域的创始者。怎么这样讲呢？这首歌叫 Canon Rock 2020， 你是我的青春。那这首歌呢就是在向 YouTuber 先驱们及 Jerry C 先生致敬，他就是当年呢在 YouTube 上面用电吉他在宿舍里面弹摇滚版的 Canon Rock。 看得出这个画家花了很多时间在画这些我的腹肌的部分，因为他知道很介意我的腹肌。哇哦，这个大家所有男人的梦想，做山上优雅的 baby， 我的手还放在那边，看到吗？就是请把你的手拿开的概念。 Honoring The Japanese Adult Film Industries and Yuya Mikami， 阿里嘎多，gozaimashita。真的非常感谢山上有来参与这支 MV 拍摄了，让整个 MV 呢很多老地沟跑进来看。虽然我没有钱赚，因为被黄标嘛，可是不要紧，最重要是我们 MV 够经典、够好看，看了够感人。钱不重要，钱对我们来说都是粪土，好不好？Yeah， The Great Wall， 长城啊，这首歌呢是在向天王刘德华致敬，对，非常帅。其实这首歌已经蛮久以前就发表过，可是因为没有正式的上架，也没有发行过，所以我就把它整理进这张专辑里面，让大家可以听到完整版、高质版、加长版的长城。下一页看到喇叭就想到谁？罗百吉先生，就是从小嘛，我一定要唱他的吹喇叭。那时候呢，我就很想向他致敬，可是我不知道他在美国还是在台湾。后来我就找人帮忙找到他，然后后来他也很爽快的帮我一起合唱了这首《不要去 club》。看到吗？我在这里，我被喇叭里面射出来了，有没有？我只是被罗百吉喇叭射出来的一个小小的人。中华民国109年制版，500台币，台客银行。然后这里旁边还有这些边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生物了。这首歌呢就是 500，然后它是向摇滚诗人500致敬。还没有看 MV 的赶快去看，非常精彩。最终我的 MV 呢一定要看到最后，好不好？ OK， 下一页 ，Our Love Is Over。对你爱完了，没有错，对你爱完了就是对你爱不完的致敬版。这里呢是郭富城对你爱不完的舞步，非常可爱，要跟他这样哒哒哒哒
文文武林秘籍的概念、啊、要教大家怎样跳这个舞，而且还穿着可爱的高腰裤。这首歌呢，目前大家是还没有听到的，因为我还没有发表在网络上 ，MV 也还没有拍好，所以我会尽快推出这个 MV 给大家看，好不好？一定很好玩。下一首 ，Curry and Roti， 你看我整个人变成印度男神，有没有？那这里是印度古话。那这首歌呢，是在向宝莱坞电影致敬。这首歌目前也是还没有推出，那它也会出现在我的电影哦，最新电影《Nasi Lemak 1.0》里面。讲到我的《Nasi Lemak》，一定要有印度歌的嘛，对不对？没有印度歌，怎样算黄明志电影呢？这首歌呢叫 OK 啦 ，Fit Malaysia Musician， 我是要向所有这些前线人员、抗疫人员致敬的一首歌。这个里面很像美国的那个美国总统石像，有没有？这里呢都是所有抗疫人员，哦，有 delivery， 有军人，有警察，有护士，有医生，还有我们的卫生局的人。那这首呢也是一首纯马来语的一首歌，然后也是跟17位音乐人一起来合作。哦、oh, ，来到最后一首了，敌友 frenemy， 你看到吗？这个是达文西的那个解剖图，一个是李宗伟，一个是林丹。那这首敌友呢 ，frenemy 呢，就是向羽毛球双雄李宗伟和林丹致敬。这首歌其实很多年的了啦，就之前在网络上有发表，可是因为没有正式的发行了，所以我也把它放在这张专辑里面，也、yeah, 非常值得收藏。然后再去到下一页，就是我们的 credits， 这些呢都是整个参与这张专辑制作的团队和工作人员，大家花了非常多时间来做，所以一定要有 credit。我觉得也是一个创举。就是我在所有的 MV 里面都有工作人员名单，其实很多歌手都没有的，应该说大概90%以上都有这些工作人员名单，除了广告啊或者那些无聊影片没有之外。我写了一段很感人的文字，我故意不要念出来，因为我自己来念不太好，你们如果买回去的人就可以看到我写了什么东西。这里最后一行写到，恭喜你，下一页就是专辑了。诶，不是专辑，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原来这里加了一张海报要送给大家，我撕一下啊，不然会失败啊。它有虚线，所以不要乱撕，要小心一点。哇，这个很顺，哇，很好听的声音，耶！这个就是这一次的海报了。早上起床的时候，如果起不来呢，朦朦胧胧看到这个，哎，会被吓醒，因为他喊你，哎，叫你起床这样，这个概念。非常可爱，这个 CD 也是非常有巧思，有没有？也是很多蝌蚪啊，有一点洞洞啊，球球啊，还有一些条状像蛇这样的东西，我也不知道是什么。你放一本书在那边，放在墙壁里面，根本就没有人知道是什么，人家以为是一本画册。OK， 现在我们已经开箱完毕了，这个专辑整个概念就是这样子。其实算一算呢，我已经10年没有在马来西亚发行专辑了，因为2010年呢，自从我把我的猴猴爷拿去闪面，然后结果他们不敢盖章，拖延时间呢会把歌卡掉过，我就对马来西亚的这个审核的机制呢感到很失望，所以呢，今年2020年，这个是我10年没有在马来西亚发行专辑了，非常的感慨。所以这张专辑呢，目前也是全世界呢唯一只有台湾能够发行。还有另外一个事情我要宣布，我亚洲系列的第一张专辑呢是亚洲通气，然后到亚洲通沙，然后到亚洲通车，然后到亚洲通吃，然后到亚洲通碟，然后到亚洲通话，然后一直到这一张亚洲通财。那这个亚洲通系列呢就宣告结束，所以很感慨了，搞了那么多年，亚洲各地呢都跑透透了，就是跟不同的人合作来完成这个一系列的亚洲系列的专辑。我也不知道下一张会做什么专辑了，其实还没有想到接下来能不能出实体，因为毕竟现在实体这个产业已经没落，大家也不想要买专辑了。如果可以卖到1000张，已经是可以开 party 庆祝了，你知道吗？我算是很坚持了。那能够完成这张专辑呢，我要感谢所有跟我合唱的歌手，还有幕后所有跟我合作的乐手，还有包括 MV 的整个制作的团队，还有我们的公司里面所有上上下下每一个同事，我们的宣传，我们的企划，所有每一个人，大家所有的心血都花在这一张专辑，那对我来讲是很有重量的一张专辑。那如果你们要得到这张专辑的朋友呢，如果你不在台湾的话呢，那你就可以透过这个网址来购买我的专辑。这个网址呢是我们特地去注册的，因为很多人要买我一些周边产品，包括一些衣服、帽子、眼镜啊什么东西一堆的，然后还有我之前历年的专辑，你都可以到这个网址上面去买，请大家多多支持这张亚洲通财，还有我的周边产品，还有我最新开的这个 website， 耶、yeah!